你想得到些什么，就意味着必然要失去些什么，因为有舍才有得，这也是做选择的本质。学会放弃，越是懂得放弃，舍得付出的人，往往是能够得到更多，这就是布施的菩萨心。而所谓的选择困难症的本质就是贪心，就是这个也想要，那个也想要，什么好处都想占，自身又拿不出，或者是不愿意拿出足够的筹码。但人越是贪心，内在就会越匮乏，越是难以得到。所以选择本身并不难，难的是这2点。第一点就是看清自己真正的需求。人的需求可以分为真需求和伪需求。真需求是从你的生命本身出发，以人为本的原则，就像你要吃饱喝足穿暖，这些就是真需求。而伪需求更多的是去迎合他人，比方说大龄单身青年，很多都不是自己想要去找一个对象，而是为了不让自己的父母担心，急呵呵的去找一个对象结婚成家。还有很多女性去整容、去医美，也是为了让别人觉得自己是好看的。只有当你的选择是从自身真正的需求出发，才能够让这些选择成为真正正确的选择，提升生命能量的选择。第二点是理清选择的依据。选择大概可以分为2个大类。那第一个类别就是一些限制性条件的选择。面对这类选择，你要学会听从自己内心的声音。比方说，人的最佳生育年龄就是在30岁左右，那错过了黄金生育年龄之后，还要不要生育，就不要去做头脑层面的利弊分析，而是要去追随自己的内心就好，且愿意为选择的结果承担责任。另外一种选择就是没有什么限制性的条件，你随时可以开始。比方说学习看书这件事情，你就随时可以开始，无论你是30、40、50、60岁，身边那些40来岁，说自己年龄大了学不进去的人，本质上就是自己选择了不学习，年龄不过是自己给自己找的借口而已。当你既能够理清自己要什么，又能够明白这些选择背后的依据，就不太可能会陷入纠结比较的矛盾当中。你会比较高效的确定好你的方向，坚定自己的选择，勇敢的去承担选择的结果。这就是做好选择的本质，不是去纠结比较什么好，而是懂得放弃什么，以及能够付出什么。